使用直接选择工具选取锚点，移动锚点位置时，可以看到月亮的变形比较严重。按 Ctrl+J 撤销一步操作，保持锚点的选取状态。使用整形工具，将光标放在选中的锚点上，单击并拖拽时，可以看到它对结构的影响比较小。我们再用这两个工具来调整曲线路径。